走了，出去了。去哪里？啊？去哪里？今天是 road trip 啊。今天天气好。好啊，我已经去了。这个是一整个礼拜里面天气最好的一天了。嗯。就大风啊。所以我们玩 Auckland。对呀。陪我拍照。Yes 啊。帮我拍照。Yes 啊。嗯。走啊，快点。啊。Let's go, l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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t's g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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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好烦啊你。是一整个礼拜里面天气最好的一天了。有彩虹耶！猫伊顿位于奥克兰市中心南面约五公里处。猫伊顿曾经喷发过几次，这座山丘由火山喷出物在火山口周围堆积成型，远远望过去像是一个圆锥形的大碗。火山口十分神圣，游客不能进入，但可以绕着它走一走，这也是眺望奥克兰的绝佳地点哦。你背我，我怎样背你？我们现在要去下一个景点了。解决了他的咖啡之瘾，现在要解决我的肚子。贝哥贝果也俗称为洋人餐桌上的馒头。奥克兰最好吃的贝哥店就是 Newmarket 的 Best Ugly Bagel。假如你来到奥克兰的话，在 Newmarket 只有时间吃一餐，绝对建议你们来这一家店试一下他们最好吃的贝哥哦。贝哥虽然长得跟那个 Donut 长得好像，可是 Donut 吃了就很恐怖，可是贝哥就觉得非常健康，是洋人喜欢吃的早餐选择之一。然后我选的是 Ginger Green， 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它上面有香香的 bacon， 然后它里面还有插了好多我好爱的 avocado。吃饱啦，现在可以去另外一个景点了，走吧。到了，到哪里？就那个拍照很美的地方啊！你上来先，你上来先，你上来先。怎么没有我？好，就要给我拍出什么好照片？带我来卡巴。那不是一般的卡巴。带我来看这一堵墙啊！不是看，是我帮你拍照。我
美吗？这个是看谁拍的吗？带我去卡巴哦！没有啦，没有啦，这都卡巴咩？走啦，你走吗？我走，没有这门票哦。找你这门票什么？我们去museum不是？没有啊，我们没有进去啊。我们来museum不进museum。我们今天走的是把这吃了吗？可是我已经有卡了哦，不用给钱的哦。我知道你有，可是我们的观众没有啊嘛。当然是在大树下野餐啊！野餐啊？是啊，还好。忘记了吗？还好，我有准备吧？你准备了什么 ？Sexy 啊！准备丢进麦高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乱乱的眼泪跟寒雨混成一块。看花啦！为什么突然间要看花？因为我没有钱买花，自己可以看完你一年看的花了。而且我们喜欢看花嘞，所以也是为了我妈咪来看花。顺便啦。Winter Garden 位于奥克兰植物园内，就在于。战争博物馆的山脚下，建于1913到1914年之间，即使冬季也会百花盛放，而且还免费开放哦。我们赏花赏完了吗？看完了。我饿了，走啊，送回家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们到了 Winter Quarter， 走吧。Vineyard Quarter 算是个高大上的地方，在那儿有高档的餐厅，有私人游艇和酒店为一体。如果你有一点时间，不妨去到那儿走走，感受一下奥克兰特有的休闲十足加现代感的海港哦。等了好久，我要饿疯了啊！刚刚老板在我身后，所以我不敢讲任何 comment。那食物是好吃的，那面包也非常好吃。我的 burger 也是好吃。嗯，可是呢，我们等了快40分钟，我觉得真的太久了，太饿了。假如你觉得你很多时间的话。这样可以去吃啦，假如赶时间的话千万不要去吃，只是一个 burger 都让我等40分钟，累死。
Tree Hill 和 Cornwall Park 是奥克兰市民非常喜爱的地方，他们在这里散步、慢跑、烧烤还有聚会，绝对可称得上是一个绝佳的周末好去处。美啊，美啊！你要爬过去吗？我不要，你这里有铁丝啊！你是很怕我的是吗？好，想爬、啊。可以了，我们在外面拍拍照就好了。好美啊！好多的绵羊、空巴，然后还有牛，然后有时还会有樱花，不是有时，就是樱花季节的时候会有樱花。我觉得这里很适合带家人朋友过来。If I find him, if I just follow, would he hold me and never let me go? Would he let me borrow his winter coat? I don't know. I好了，我们今天来到最后一个景点了。嗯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这里可以看到 Auckland 全景，好美，很适合拍照是？嗯，这里超适合打卡的，一定要来，因为很少游客知道这个地方哎。暂时了。Hello， 好累啊、哦！哎呀，谢谢饶先生今天带我到 Auckland 各个景点打卡拍照，还要兼当司机，辛苦你了。不用客气，最重要的是不用钱的，因为我们通常都会常常遇到问题，就是来 New Zealand 玩，玩了南岛过后，奥克兰是在什么呢？然后他们只有 Auckland， 他们只逗留半天时间，半天可以去哪里，可以做些什么呢？是，这半天你就可以去以上这些地方了。嗯。然后这条片主要目的是除了满足我自己想打卡拍照以外，就顺便让大家知道，假如你逗留奥克兰半天或者在这里转机的时候，你只有一点点时间，你可以去哪一些地方玩，然后可以吃些什么呀，看些什么啊，玩些什么啊。希望这条片可以帮助到大家解答以上的问题。喜欢这条片的朋友帮忙 like and share， 然后还没 subscribe 的朋友帮忙 subscribe 一下，谢谢你，拜拜。你要做下 toilet tour 哦，神经病啊，做 toilet tour， 我不要，我等一下给人家骂，你自己来，你自己来，你自己介绍。好、哦，你都会有到吗？肯定一下，我觉得以公共厕所来讲。对的，然后他们也有那个提供 tissue paper， 然后有那个洗手的肥皂，然后也有风干机。风干机。好了，我上厕所啊。